如何对抗俄罗斯连续4天的报复呢？这一仗乌克兰注定输，欧盟一拳故意打在棉花上。各位好，欢迎来到赵探观察室。在克里米亚大桥遭遇袭击之后呢，俄乌战争肉眼可见的上升了一个级别。而根据乌克兰方面的消息说，俄罗斯已经连续4天晚上对乌克兰南部进行了报复性打击。对此呢，俄国防部也丝毫不否认，在一份声明当中明确表示空袭是对克里米亚大桥遇袭的报复。而事实上，在克里米亚大桥遇袭后的第一时间，俄总统普京就已经发出了对袭击的强烈愤怒，并表示俄罗斯方面一定会进行回应。而线下俄方的报复性行动只能说明该国的警告不是吓唬，而是说到做到。只是乌克兰方面却没有反应过来，或者说是没想到俄罗斯的报复会来得这么快。那么现在呢，多个基础设施遭到了俄军方的袭击，而泽连斯基已经坐不住了，开始向欧盟发出了呼吁。在一次新闻发布会上，泽连斯基表示呢，当前的乌克兰方面需要西方的援助，更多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来保护敖德萨附近的基础设施。而值得一提的是，泽连斯基是在俄罗斯刚开始展开报复行动的时候就向欧盟呼吁的，但是直到俄罗斯连续4晚发动空袭，欧盟呢也没有给出一个回应。当然，如果说欧盟对俄采取最新的措施算是回应的话，那么泽连斯基也不完全是在对空气说话，因为有消息说呢，欧盟理事会发布呢现行对俄制裁措施要延长6个月，也就是到2024年的1月31号。没有说要对乌克兰进行军援也没有表示呢再次力挺乌克兰，仅仅是延长了对俄罗斯的制裁措施。其实欧盟的行为可以说是很敷衍的。试问一下，如果对俄罗斯实施制裁措施真的有用的话，俄罗斯还会像现在这样活蹦乱跳吗？俄乌冲突的背景下，欧盟已经说不清有多少次对俄实施制裁了。虽然外界都很清楚，欧盟想要在经济方面打压俄罗斯，分散俄罗斯在俄乌战争上的精力，可战斗民族明显就不是好忽悠的。俄乌战争打了1年多，乌克兰方面看上去呢有美国等西方国家的力挺和撑腰有这些国家不断向他提供军事援助，但其实乌克兰的情况还不如俄罗斯。再怎么说，俄罗斯没有受到美西方的控制没有被美西方拿来当枪使，而乌克兰就好比美西方的一个工具，用来对付俄罗斯的工具。要不然美国等西方国家凭什么消耗自身的武器库存，源源不断地向乌克兰提供军事援助？而乌克兰仗着有美西方的撑腰，扬言要进行反攻行动，事实呢却打了自己一个巴掌。俄罗斯依旧强硬，而且绝对不会投降认输。如今俄罗斯连续4天的袭击，别说让乌克兰紧张了，欧盟都有点害怕。毕竟谁也不敢保证战斗民族下一个目标会不会是自己。而基于此，欧盟在泽连斯基的呼吁下呢，对外宣布延长对俄罗斯的制裁措施，无异于是一拳打在了棉花上，对俄罗斯没有任何的杀伤力。所以是欧盟敷衍也好，害怕也罢，就目前的情况来说，乌克兰很难赢得这场战争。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点赞转发，留下你的精彩评论。